那为什么它要做智慧化？因为节能减碳的观念，我们应该是18年前，我从18年前在接受能源局的一些辅导计划，就已经全省在推动节约能源的辅导，全省的工厂、医院、学校、饭店，那时候在推广节约能源，所以到现在随手关灯、随手关冷气、调温度，用电风扇来补助，这个大家都知道了。所以我们现在在谈节能减碳，这些我们已经很少谈。人可以做到的部分，基本上已经大家能够尽量都去做。那人不能做到的部分，就是要靠一些智慧化的控制。这就是我们今天谈的一个重点，我会谈到控制的部分。这一章是我会先提到的，那么应该是在5年前，节能是一个领域，节能是一个领域，减碳也是一个领域。节能是属于像我们的节能科技公司在做，减碳是属于一些环保科技公司在做。所以我们当初有节能中心，还有一个环科中心，但是现在节能减碳的这个名词进来之后，就把节能跟环科都整合在一起。所以工业局、能源局、教育部，大家都在谈节能减碳，减少的是一些排放量，不只是碳，其实还有很多的气体，但是因为碳是属于比较大的部分，所以我们就谈节能减碳。那基本上节能减碳大概有3个意涵，第一个，它可以降低成本，就像我们学校或者一些企业主，它最大的出发点是在降低成本。学校1年的电费多少？你们知不知道？就我们学校，我先讲中兴大学好了。中兴大学，我今天刚好碰到他们那个航班的处。中兴大学1年的电费，是1亿2千万。中兴大学1亿2千万，我们学校这边的电费1年是2000多万。淡江大学1年的电费将近8000万。所以那更不要讲一些工厂，一些工厂1、2亿的工厂，大概电费也是很普遍，所以对他们来说，降低成本是一个蛮大的一个考虑。所以它是除了采购溢价跟人事精简之外最佳的手段。所以我们学校现在一直在走这个用电的管理。第二个，绩效的一个管理，它是提供追求卓越的一个管理指标。这个也许我们在建筑系这一块怎么去做展现一些绩效，是你未来对你的企业主在做一个改善设计的时候一个相当重要的一个重点，怎么去做一个管理绩效。第3块是形象塑造。那有一些比较更大的，像宏达电，或者是像台积电，他们在做节能减碳，除了成本考量之外，最大的考量是在它的形象塑造，所以它也要展现它企业做节能减碳的一个决心跟企图心这是它的一个管理。我们回到学校这边来，学校这里你要谈节能减碳，知道学校的用电的流向大概有哪些？学校的部分，冷气。空调指的大概就是冷气它的占的用电比例在40到55%，所以冷气的用电是学校最大的部分，也是学校最头痛的部分。照明15到30%，就是灯的一个用电。公用设备大概5到10%，左右5到10%，指的是电梯啦、挤排水泵那些部分5到10%，其他的事务机、电脑。那些饮水机啦、插座上面的东西，都是属于其他的用电。所以我们在做节能减碳最大的部分，空调的改善、照明的改善这2块是做智慧化的重点。那至于说公用设备跟其他的事务机，我们会放在做什么？做宣导，大家来做一个宣导。好，那它潜在的一个用电浪费的形态，第一个是设备过于老旧。而且照顾分布不均。以这一栋大楼，因为它是新设计的，你们知道像现在的这个照度，一个教室的照度会多少流米？事实上，在室内是都有一个标准，走道有多少个流米也有一个标准，停车场不同的照度有不同的一个设计标准。所以未来你们在新设的一个照明的时候，一定要去注意到不同区块它的一个照明的一个规划。不是用平均的，我这个面积多大，放多少盏灯具，我就全部都给它放上去。你
不去管它是会议室，不去管它是教室还是走道。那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最大的问题，就是它没有做一些区块的区分，所以它的照明用电降不下来，因为它的灯具装的太多，而且设备老旧，这个大概是第一个。第二个，设备空调，那么它们设备老旧，而且容量过大。为什么会容量过大？什么叫容量过大？就是说我这一间办公室明明只要装个1吨的冷气就够了，可是当初的设计师、技师可能会给它放2吨。你们有没有想象过，像我刚刚讲的宏达电，它原来的一个厂房放的冰水主机，原来设的系统，到后来我们去帮它做改善的时候，它可以供应它3栋大楼的冷气的量，设备不用再增加。所以设备容量大到1倍、2倍也是蛮普遍的。所以容量太大，造成的下场就是你的耗电降不下来。为什么？因为我给你只要一点点，是你的设备那么大，它耗电是那么大，降不下来。所以老旧容量过大啊，可能防风不出去。第三个是人为而且非自动控制，缺乏效率，无系统资源的整合。这一块在学校会很明显，因为学校范围很广，学校的范围很广。只靠总务处或者是几个那个机电维护人员，根本没有办法去管控那么多的地方。像你们如果说有时间的话，你们学校自己去走一走，很多的教室，只要在夏天不一定夏天秋天里面都会有2个学生啊、3个学生在里面，可能在讨论，或者是在写功课，或者是在吃东西。但是他会开灯，他会开门窗，而且他还会开冷气。这个部分的浪费对学校来讲都是相当高。那学校在这一块，或者是一些办公大楼这一块，要做到什么样的改善，那就有不同的方式。所以，有一些人为没办法做到的，就要靠我讲的一些自动控制来做。第4块就是缺乏组织内各部门的用电资讯，丧失绩效管理的良机。这个意思就是说，我刚刚讲一个学校，假设这个我们学校用电是2000多万，2000多万是怎么来的？台电的电费单，每个月收150万，这个月150，下个月可能180，那收一收就是2000多万。可是当学校收到100多万的电费的时候，他不能够知道我到底是哪几栋大楼，它的用电是特别的异常，他没有办法知道。他一定没有办法知道，我只知道我学校电费这么多，他就把总务长找去，我们学校要节省用电，降多少%？降3%，好，降3%，那总务长就找营缮组、事务组找来大家开会，那他们去找谁？找不到人，因为大家都在做节能。你只要一问有没有做节能，都有做，可是电费有没有降？没有降，就是说没有办法去看到各栋大楼的一个真正的用电。那你要做一个节能的管理的话，你就很难。所以现在很多的学校，或像我们学校，现在的各栋都已经装好了一些数位电表，所以不只是台电那一张电费单，以后我们学校只要过了1年之后，你这一栋大楼每一栋个别大楼它的用电度数都已经可以统计出来。那以后要再做绩效管理的话，很容易啊，你只要每一栋跟自己比就好。例如说我们这一栋富华楼，你就自己跟自己比，富华楼就降3%，那富华楼会一个能源管理员。降3%，那电子大楼就一样降3%，每一栋来降3%，会比你全校要降3%来的容易。